一根劈开的木头里冒出来许多又肥又壮的野生面条，去掉头尾，再掏心掏肺之后就能吃了。这是以印度尼西亚为首的东南亚流行的一种特色美食，当地人管它叫铁木洛克，翻译过来就是船蛆，各地也有各地的叫法。我这是没这个东西的，所以不知道你那叫什么。船蛆在东南亚的地位就相当于国内的糖葫芦一样，只要是在沼泽地附近找到一根木头，发现上面像莲藕一样有不少的眼，那肯定会拿出刀来砍回家。到了家从中间劈开，就会发现很多船蛆。船蛆不需要什么烹饪手法，掐头去尾，再把内脏挤出来，蘸点蘸料就能直接进嘴，或者想做个热菜也能炒着吃煮着吃都行。但这就让我很是费解，为什么当地会有吃船蛆这样的风俗，甚至只对它情有独钟呢？翻阅资料之后发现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东南亚地区主要是以雨林为主，气候常年闷热潮湿，再加上很多地方都靠水，海鲜基本上是家常便饭。由于以前经常需要出海打鱼，用的都是木质渔船，就没少跟船蛆打交道。后来发现这东西富含丰富的蛋白质，营养价值能媲美生蚝，而且易于获取，量大管饱，于是就成了特色美食。初次见到这种生物的肯定会感觉到些许的不适，但它们确实是海鲜，而且也不是什么食腐动物，据传还能治疗疟疾、咳嗽之类的。但当地更多的人还是把它当做日常的甜点一样，有事没事来一根。